的范例里面比较明确的跟各位来比较一下抽象类别跟界面之间的差异。那刚刚我们做了蛮多那个界面上的那个练习那抽象类别跟界面有什么样的差别那抽象类别特别重要，它可以宣告成抽象方法。所谓抽象方法就是说你只有一个方法名称，但是没有实作程式码。那你只要继承它，或者你实作它，你就要去把那个这个方法去实作出来。但是呢，在抽象方法里面呢，也可以是一般的方法，也就是说你在抽象类别里面也可以做一些一般的方法，就是说有方法名称，也有程式码，也有那个实作。那当然界面就不行，界面只有宣告，不能够实作程式码所以这一点跟抽象类别之间的差异我想第一个在这里。第二个的话呢，界面不属于类别的继承架构，但是呢抽象类别它是属于类别的架构所以抽象类别呢一定是继承架构的副类别，所以如果说其他的类别继承了这个抽象类别的话，那抽象类别它也可以当成副类别，但是界面就不行了，界面只能叫实作这是最大的不一样。那就算这个毫无关系的类别也一样可以实作一个界面，所以界面的部分的话就没有这种继承的架构，这个部分的话是比较不一样的地方。那一个类别呢只能继承一个特别重要，类别只能继承一个一个类别或一个抽象类别，但是呢可以同时实作多个界面所以界面是可以多个实作，但是界面呢只能继承一个这个地方是最大的差别。那比如说呢，我们今天来看一下这个有一个范例，在55的范例这个也是跟前几题的范例类似。比如说呢，我建立一个抽象类别，那特别注意我如何建立抽象类别这边有个关键字，这个关键字非常重要，就叫什么 abstract 这个 abstract 呢，这个关键字呢就是你如果说要把 sharp 变成一个抽象的类别的话，前面就加 abstract 就可以了。那有 abstract 之后的话呢你可以发现呢，在 void 的前面呢也可以再增加一个 abstract 的关键字比如说你这个 void array 这一个方法的话，你前面加一个 abstract 的话呢就可以不用做任何事情，因为它是抽象方法，抽象类别里面有抽象方法，也就是说呢你可以有方法名称，但是呢可以不要实作所以这个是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类似于界面就类似，因为一般如果说你一般的类别有类别名称有方法名称，你一定要实作程式码嘛，对不对？要把程式码写出来，可是在抽象类别里面不需要有所以你要特别的注意OK。那第一个部分，那比如说再来的话在界面的部分这个我们前面讲过 interface 部分的话，我想一样，就是你也不需要做 abstract 直接一个 interface。 那另外